我们现在在做比西尼亚诺，中文应该是比西尼亚诺。在比西尼亚诺时，最触动我内心的不是某个古迹，也不是某个特定的地方，而是这里的风景。这个小镇静静地依偎在山峦之上，四周环绕着广袤而宁静的田野。走在那些狭窄而古老的街道上，拐过一个不经意的转角，眼前便会突然展开一幅让人屏息的画面。远山起伏，阳光洒落在绿意盎然的丘陵之间，一切都如此辽阔，如此纯粹。这种感觉在现代城市里几乎已无法体会了。城市的高楼大厦让我们习惯了被混凝土包围的日常，而在这里，你能真正的感受到空间的存在，能深深的吸一口气，让心灵沉浸在这片土地的温柔之中。我时常在想，现代人的最大困境之一，或许是财富和工作机会的过度集中，使得我们不得不挤在那些狭窄嘈杂的城市里。我们拼命工作，却往往连一处属于自己的居所都难以拥有，甚至不得不远离家人，孤身奔波。而1欧元房屋项目的初衷，正是希望让人们重新发现这些更有人情味的空间，重新思考一种更缓慢、更贴近自然的生活方式。刚才提到了美丽的风景，如果你来到了比西亚诺，想要感受最美的风景，那一定要去圣殿广场。从那里望出去，整个世界都仿佛变得宁静而辽阔，让人不禁停下脚步，沉思良久。